馨香，生命电视以佛法迎接美好时光。接下来请收看净土系列。好，那么经论明发其品异火，求其苦口泥叮咛，即言成叹。所以此次法门呢、啊，经论都说非常多哦。那么呢，这苦口婆心呢、啊，世尊苦口婆心的一再的什么十方诸佛所共赞啊，十方诸佛阿弥陀第一啊，在讲这个事。那么呢，这个列祖宏通，就是列祖，就是列祖是指的说代代相承的祖师啊，都怎么样弘扬流通这样的法门，人心是崇奉。你要知道，这当年呢是在明末清初，明朝末年、清朝初年，净土法门基本呢是跟禅宗是并行的，啊、哦，那么呢，在他的眼中呢，天下除了禅宗以外，各宗派都修净土宗，所以他并没有太去跟其他宗派去做分别，他直接就赞叹了净土宗的崇的什么呢？流传状态叫做人心崇奉啊、哦，列祖宏通啊、哦。现在就不一定了，何以故？我刚刚在我来居士跟我讲说，咱们新加坡那个密教啊，一下子红来，一下花来，一下白来，一下的这个黄教的来，像今天呢，也有个什么林马的派的正在传个什么法啊去了，还有那个什么什么什么某台长也不啊来的时候几万人去了，哎呀，怪怪，这个台湾话讲啊，佛陀要拉你，你不去啊？那小鬼牵你呢？你倒是很积极，跟着跑。啊，末法就是这样啊，也不好说什么。但是呢，这就是我们佛教徒要加紧用功啊，加紧的发菩提心去度化他们啊。好，那么这个就是呢，这个列祖宏通啊。为极乐世界念佛一门为究竟啊，这个是在应该说前面是逗点，这里才句点啊，就是宏通的崇奉的就是以求生极乐的念佛一法啊作为最究竟法，所以说方便中即是究竟，方便即是实相，一定要记得净土法门的方便当下是实相，是离体中的实相，不是方便中的隔碍离体，比如说实相体，它不隔碍，这个观念是很重要的啊、哦。那么好，接着，可谓言言产唯心净度之心中，句句言本性弥陀之妙法。这里头讲心中，讲妙法，这在谈什么呢？谈净土法门的念佛方法，特别是持佛名号，是心中是妙法。什么是心中？是一切诸佛法门不离此心。那么呢，一句弥陀总摄心法之根本，所以为是心中啊，是这个意思。那么呢，妙法莲华经的妙法，也就是因果相即啊，因中有果，果中带因啊，因果相即，因果同时。这念佛时，我呢心心是佛，我因中念佛，我的什么呢？我的果性现前，我的佛性现前，所以我娑婆念佛极乐有一朵莲花化身，这叫做妙。没有一法是因果同时的这样子，所以妙法莲华经它讲的其实是在讲净土法门的理。所以其实华严宗人讲说华严经是大本的弥陀经啊，我们当然也有随喜，但其实真正理上讲的话，弥陀经的理经其实就是法华经，以天台角度来看就是这样啊。
是这样，所以他才是理上的大本《弥陀经》哦，并不是事项上这么说的了哦。好，那么没关系了，这个是带一下，你懂这个历史就可以。那么好，那么这样子，所以说是心中是什么是妙法。那么如果了悟这个道理的，达心佛众生四三平等，心度与佛度实无差别，这就是净土生无生论的观念出现了。你心的度，什么是心的度？这要念度哈，不念土。度是什么意思啊？心度是什么意思啊？你心中所认识的一个国度。你比如说，你生下来你就有一个国度了，脚踩地，头顶天，这就是你的国度了。这叫做你所生存的地方，目前叫做新加坡共和国。就是这样子意思，这是你的国度，你要也好，你不要也好，它就永远就在你念念之间陷在你心中，对不对啊？是不是啊？这就是你的心度。你的心度跟佛度，佛者是佛所现的极乐世界像啊，不，佛所现的国度跟你心中所现的是不一样的啊，心中因为你唯心所现啊是不一样啊，但是呢。不一样是事相的不一样，离体上是相同，所以叫做心度与佛度无差。修持法者，或妙观与妙境相符，国度无差，心念平等。那么呢，能观之境，所观之境，就是妙观妙境啊，什么相符是什么意思啊？正观察时，你是用智慧去观察，你的境界当下就是智慧境界。也就是说，你以无声的境界来观察这世间的世间的一切万物，这世间当下是无声之世界。你以极乐世界之心去观察眼前的世界，眼前世界是唯心的净土。但是唯心净土不外求生极乐哦，哈，要注意。他在讲这个，所以说叫做什么呢？叫做妙观与妙境相符，相符。你怎么观境就是怎么样，不是那个境界被你观出来是什么个内容，不是。正念观察之时，一切境界即是正念所现。他讲这个是很深的道理啊。对，正念佛之时，一切境界即是净土正境界。所以你参加佛七，念着念着念着，极乐世界就在你心中，就在你眼前，是要这样啊。但当然这样，当然还是求极生，求极乐世界啊。为什么？生时未生呢？你应该要求生呢。那么去往时未往啊，肉体留在这里，一念转念就是生，啊，要懂这个道理。好，那么这样子知道了，修持法呢，那个这样子的啊，妙观所观一致啊，相符。那么呢，自利他利并济，这就很容易懂了。自利是什么？我的信愿坚固，这是你该有的。《阿弥陀经》上讲，若一日乃至七日，一心不乱。这个一心，下面提了很多一心，那个一。就是指信愿坚固的意思。当然在我们优希传灯大师时代啊，他特别又强调了离欲爱，离爱为一心的重要表征啊。如果对出家听众来说可以完全按他这个方式讲，但对现前在家居士的话，你的离爱的方式就不是以出家为标准了，那这样子谁还能修呢？是不是啊？所以这里头的一有另有一个更重要的辅助，那就是一是什么意思？是信愿坚固一心，没有二心，这个为一啊，就不纯然以离爱为一心的标准了，要用这个标准再来辅助啊。这等一下会提到啊，或者下面会提到。所以这个自利与他利呢并济，你自己要起这个念头，这是你该的。那么他利是什么？他利早就准备好了，弥陀于四十八愿，那就是他利。
设我得佛，十方众生欲生我国，至心信要，乃至十念，若不生者，不取正觉。这就是他力，他已经宣告了，你只要至心信要，这就是你的自力。那么呢，我呢，下至十念，我都接引你。如果你不来，我不取正觉。现在我已经取正觉了，表示我的他力对你来说是我弥陀佛的他力已经圆满，这样懂吗？所以叫做自力与他力并济。并济是什么意思？有两个意思，都来拔济你的第一个意思，第二个意思是相互增上，有两个意思啊，济有两个意思啊，平行的说都拔济你。你自己有愿有信，你对世俗的爱染就放低。我常常讲，整个娑婆世界都给你做王，都给你做王啦，这是口诀哦，注意听，整个极娑婆世界都给你做人王，不及你在极乐世界捡一粒沙子，懂不懂啊？懂不懂啊？懂不懂啊？那你还求什么？赶快请法华经，懂吗？去修功，修种种功德，还存那个钱干什么？对吧？何况那还是小钱，这样同意思吗？就是说，要不要做守财奴，也不要老想着要存钱给儿女。你想想看，你爹你娘存多少给你？不多啦，搞不好是棺材本而已，是不是啊？那你又要存多少？反正你也不要让儿孙麻烦，你就算清楚了，棺材本就好，剩下来饭钱你自己付，付到临终剩余的通通拿去供养三宝，那才带得走。你给儿女，我告诉你啊，给再多儿女都嫌少了一点儿。很多爸妈在寺庙里供养三宝，千交代万交代，千万不要寄感谢状回家，干什么？儿子一打开，老爸节制一点，节制一点，你怎么这个月又捐了新币6000块？这可是未来我的钱呐、啊！他只不好这么说而已，你懂吗？哎呀呀呀呀呀呀！你已经都把养得这么大了，你还欠他什么？没欠没余的，要为自己着想啊！啊，对不对啊？不对啊！你都为儿女着想，请问一下，儿女有没有为你的往生多想一次？都不一定。你回去的时候，你儿子今天晚上你回去了，你儿子们问你，爹，今儿个有个台湾法师来教你往生极乐，您准备好了吗？他会这样问你，关心你吗？我看很难。不过呢，倒是你已经牵出了所有财产给他的时候，他就会多问你了啊。总而言之啦，儿女哈，善恶因缘随缘，我们尽了做父母的本分之后，剩下来要对众生尽本分。你来供养三宝，就是对众生尽本分，众生得法益啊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那你对儿女你已经尽完本分了，也栽培他 OK 了，那剩下来就是要对众生尽本分。何以故？那众生也是过去无量劫以来的父母啊，是不是啊？是不是啊？事就要做啊，不要光说事，口惠不实，不行的好，那么呢，这个什么下面讲了，心佛众生平等，自利他利并济，况本有之力，本有功德之力。什么是本有功德？本具的心性，法界圆融不思议心体，念而无念，无念而念，不念佛也在，念佛当然在，这是本具的功德。你能被接引往生，就是这本具的功德。我们今天是凡夫，我们不能照了人间的一切产生智慧。这就譬如我们是一个镜子，上面都是尘埃。请问，镜子上面是尘埃，那镜子本身那个玻璃下面的那个水银有没有被污染到啊？有没有啊？有没有啊？它跟一个很干净的镜子，能够照了一切的镜子，就镜子体的那个体啊，那个字体的本身来说，有没有差别啊？有没有啊？
那个很干净的镜子就是佛，它能照料一切世间万物，智慧真智慧显现。那个污染的镜子就是我们凡夫。那么有污染，有清净，有能照了跟不能照了的分别，这是佛与众生的差别，没有错。可是我们就净体来说，有没有差别？有没有差别？没有，这就是本具功德。我们能够被接引往生，我们能念念及佛的，就是这个本具功德，这样懂吗？所以自利他利，本具功德力，就这个啊。其实听到这里，你已经大概就把净土法语都全部讲完了了。这个理上就是这样，没别的了啊，更无他理了啊，只此一理。那么所以呢，无始性具者也。你讲到什么是本有功德之力啊？就是无始的性具。那么因此以全章啊，就是你因为念佛就在擦拭那个镜子上面的尘埃，那么这个镜子的功德力就显现出来，对不对？是吧？所以说功德全章。那么旷劫累积者借之而顿发，什么意思啊？镜子都不能照外在的清净相，可是你只要把上面有旷劫的尘埃在那，但是别怕，只要你念佛把它擦拭了，擦了之后它照亮于一刹那，懂吗？千年暗室啊，亮于一时，不会因为说它千年暗室的现在打灯光了它要慢慢亮起来，不是，刹那就亮。你念佛即佛，念佛往生，那么呢，无始无明啊，一笔勾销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的本性被什么呢？被极乐世界的一正庄严呢、所显现，所缘起而显现啊。是这样啊，故得。当然，那这样的话，那你还受报吗？受啊。可是你这时候受报是指拿来做利益众生用。你欠那个人的情，你欠那个人的钱，现在你娑婆世界回来，你极乐世界回入到娑婆了，这个时候那个业种还在，可是呢还的方法不同了，现在用度化的方法还他，这样懂吗？就我做个比喻，你欠人家30万新币，如果你月入才1万，那你要还30个月，而且你月入1万还得吃还得喝还得缴学费缴房贷，哎呀呀呀呀呀，你能够还了一个月可能还1000-2000，你要还多久啊？还30年，很累，每次看到冤亲债主来了就觉得心里有压力。可这就是因为你收入少，但是你欠人家30万，可是你月入10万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一年半年之内决定让你还光光，还是还30万啊？心情不同，业报不灭，业果不衰，我们到极乐世界回来还是照还，还得轻松自在，要不要啊？要不要啊？还是你要留在人间苦哈哈的还啊？还还没还到本金呢，那什么呢？又增加利息，你永远都嘛还不完。你还的是高利贷，你要知道啊，人家跟你要是尽量要很多，你要知道，特别是感情债，特别是这样，你今天说我爱你就够吗？不够，明天还得说，后天还得说，哪一天忘了说了你就该死了。哎呀呀呀，你说我欠你那么多啊，我都已经讲了你还不信吗？不行，每天要说3次，就这样子啊，这就是永远还不了的感情债，还不完啊。因为人心无常，他总是害怕今天没说是不是今天不爱我了，你看看没用。吃饭不也这样吗？每天吃从来没饱过，因为隔天又饿了，所以这很麻烦的啊，你要知道。所以你要不无止境的存钱，无止境的赚钱，为什么我们会积攒金钱呢？就是这个恐惧嘛，就是这种恐惧。极乐世界没有这种事啊，失时时至，没有男女情在，没有了食物在，没有了。然后呢，阿毕拔智无生法忍，回到这些凡夫来，个个都是你的冤亲债主，在这个时候不怕，他们主动来找你，你就随缘度化，了解吗？因为你是他的债主，他还是会找你的，
不过哎，这个时候还的可是金银财宝啊，可是内在的觉性，你度众生多容易了啊、哦！所以说要赶，这就是发菩提心求生极乐。为什么你越发你越容易生极乐？不发 OK 啦，但越发越帮助你。有人说，那我发极乐，我发菩提心，那我功德没有很多了，会不会障碍我往生？不会啊，你发菩提心还是求往生呢、啊？因为越发菩提心越往生。因为菩提心就是上求佛道下化众生的心，你要度化众生多难啊，所以越懂得要到极乐世界去，懂吗？因为去到极乐界回来之后，哇，度起来就很容易，这个念头要有啊。那么呢，修持所以呢，故得娑婆报满净土现前莲花化身，不明一声音，一入永入，更不退转。就要讲不退转嘛，是不是啊？娑婆世界，你已经报已经圆满了，你就自然能生了。这要随报满而往生，不能够灭受求证，不能去自杀求极乐世界，不能。好、哦、呀，自然报满而生极乐啊。那么接着，啊，所以说，一入就永入。更得不退，这就是阿毗跋致啊。是故众生生者，皆是阿毗跋致，就不退转。其数甚多，彼伏在娑婆而入道，立沉静之初强，险难恶道，无处不有，故不谋矣呀、啊。是什么意思啊？哦，是，他说啊，跟那个在娑婆世界修行的，哎呀，那个无常境界呀、啊，贪爱境界呀、啊，粗而强壮。懂吗？什么叫粗？粗就是说哈、哦，忍不住，你就很喜欢，很强大，很粗猛。那呢，强什么意思啊？拖都拖不开。你想要修行，你老婆一通电话，心就软趴趴，又被叫回去了；你女朋友一通电话，你就自己像着了魔似的被吸回去了，因为她很强啊，她只要跟你哭一哭，闹一闹，你就很粗很强，了解吗？这就粗强，欲境粗强。所以呢，险难恶道啊，无处不有，处处都在引诱。那就不必说了，不必比较了，不必谋，就是不取了，就不用再说了，懂吗？故不谋矣。这意思也就是说啊，不要认为在娑婆世界好像利益众生很高兴，那是随缘做的。最终真正要利益，要求极乐世界。懂吗？啊、哦，你说、啊、在娑婆世界，我不也干得很好吗？我公司老板呢、啊，让很多人吃素，让很多人学佛，那是看待你是老板发他薪水啊，啊，他得卖你的面子啊。哪一天你不做老板呢？你再看看他认不认得你？你要知道，人间就是这样子啊，是不是啊？你不要这样就要这样子就高兴到不得了了，好像你在度众生。不是的，是新加坡币在度众生，不是你的人在度众生。要懂这个道理啊。然而说之匪难呐、啊，行之为难，就叫你念佛求生极乐行菩萨道不难，但是做难。他开始要转话题了，他开始告诉你说那怎么做的意思，懂吗？他先劝你要修净土法门，这一段是劝你修净土法门，比较各种法门呢、啊。那下一段就告诉你说，那你要怎么修？先说原则，先说目标。下第二段就要讲目标，啊，目标怎么说呢？说啊，行之匪难，行之为难，行之匪难，心要为难，此习人之所戒，在我辈之当尊呢、啊。就是说过去的人告诉你哦，说是看起来容易啊，要做很难呐、啊。好吧，就算做了不难呐、啊，真正心心念念合乎这个所做的标准呐、啊，那是非常难的。所以啊，你看起来有在念佛啊，嘴巴念阿弥啊，心在想五欲啊，那么呢，不是真诚的想要求生极乐，更别提那个从来不念阿弥陀佛的，那就更别提了。他在讲这个。懂吗？他已经渐渐在导引你说，好了，你愿意修了，那要怎么修？很难哦。他在说，其实也不是说很难的，说要注意的意思，不能讲很难，因为呢，因为一切法门，净土法门最直截了当，当生能成就，不能再说难。
有些人讲净土法门呢、啊，一开始把你吓唬你，我告诉你啦，净土法门不要觉得容易啊，一万人一修，没两三个人去啊，那你听啊，那你就别玩了，你讲经的都这样讲了，那我还去啊？啊，那轮不到我呀，前面的坐的那几个大概是轮他们而已啊，后面轮不到啊。你这么一讲，固然是好意啦，叫他要谨慎，但是会吓坏人，懂吗？不要这样讲，应该是说，要把方法弄对，万人修，万人去，哎，这样就对了，了解吗？哦，应该是要这个概念才对，哦，有啊，台湾就有这种，也有居士，也有出家人呢、啊，净讲这个话。他甚至于还说：“哎呀，我在这里啊，台中啊，弘法呀、啊，这个二三十年、四五十年了、啊，哼，我来看，真正往生的没出三个，哇，那这样是你弘法不利耶？这个，你看了不出三个，你还公开讲这么大话呀？那下面不一片倒吗？就了解意思吗？”我们当然要跟人家讲说，哦，净土法门也不要随便了啊，也不要说躺着念就啊，高高兴兴念佛，不小心成佛，也不是这样子的，啊，好像好容易哦，哈、啊，那哎一觉醒来就成佛了，当然不能够把它看成这样，但是也不是难成那会吓唬人这样，这样懂意思吗？好，了不了解啊？啊。好，那么说，心要为难，他只是这个难字不要被怕到了，他终究要叫你为，他是要叫你说你要仔细听，方法要弄对，他只是要讲这个啊、哦。如果净土法门还难，天下没有一个法门能够成就，能够当身成就，没有了啦，哦，是这样。特别是指的我们还在家的时候更难了，你要知道怎么办，没救啦，哦，所以不能这么想的啊。哦，那么为求其为无真切教戒，莫妖乎杨次公这两言。所谓有两言，就两句话的意思。那么杨次公这个人呢，是北宋的礼部大臣。礼部应该是指内政部的意思啊，现在的台湾叫内政部，这里不知道叫什么部，就管内政为主的，内政就是很广，天下第一大部就是内政部啊，礼部。那他呢，广参广学，杨次公这个人啊，那也甚至于做了一些好劝勉净土的好多好多著作。他是预知时至往生极乐的人，所以幽溪大师呢，有引他的文，引他这些文呢，其实有很多可以引啊。他为什么要引这个？因为他在告诫我们，因为爱众的关系，他在用这句话，只有两句话而已。所谓爱不众不生娑婆，念不依不生极乐，就这样而已，就这么两句话，是他说的，是这个。其实这是古德哈随口拈来的，随手拈来的。类似的教理在经中也有讲到，那干嘛要引他呢？因为这个是很通俗、很白话，所以他随手拈来这两句话做开头。那么呢，下面就讲了：佛念佛，他都以这两句话做核心开展下面的法门。怎么说呢？佛念佛，这个念佛以依其心，恳切持名，专制不乱，此无人所当尽心者。然或望之而不能念，念之而不能依，无他，为情爱之所牵也。好，那么这段话呢，就要讲什么？他讲说啊，念不依，他不两句话吗？爱不生不生，爱不生这个爱不重不生娑婆嘛，念不依不生极乐。他再从依讲回来，他从后面那句话讲回来，他说念佛就是要依，如果念不依的话，你就不能依其心的话，就怎么样，不能够持名专制不乱，那么这样就不行。所以这是我们要求依的，这个他在讲什么？他在讲弥陀经那个
康生凯啊，不康生凯，那个什么啊，这个鸠摩罗什大师所翻的《弥陀经》当中说的一心不乱，那个一啊，那个一，同一个一，这个一呢，是我们所当求的，自专制不乱，有没有看到啊？恳切持名，专制不乱，这个一心心。那么这是五等，我们念佛人应该把净土法门修的重点在依其心，就这样而已，就没了，就专依其心念佛。它有两个意义啊、哦、它有两个意义，我说过一个意义是什么呢？不被下面所说的欲爱所引诱，平常跟临命中都这样。第二，愿往生的正念心现前不动摇，临终的时候必须这样。你不被爱染所染哈，所动哈，禅宗也可以，天台宗也可以，特别是律宗更注重的是，非礼勿视，非礼勿言，非礼勿听，他更是要远离爱染，都可以，了解吗？甚至部分的外道，他们也修离欲法，也可以，但是重点在后面。依其心的那个依字是指决定愿生极乐的心，不移不动，这是重点，这样懂吗？这才是依，这里他老人家讲的依是重点在这里、哦、但是他先从什么呢？先从凡夫的爱染说起，懂吗？因为爱染会让你怎么样，依不起来，你爱染了，临终的时候你就不想愿生呢、啊、你只想什么财产、儿女、名声、痛苦，或者自己的疾病痛苦，执着肉体的苦，有时候生病嘛，会肉体苦，你就搞到那里去了，这都是一种爱染的，了解吗？啊、哦，这都是一种爱染。好，那么这样懂了哈。好，所以这是我们应该静心的地方。可是呢，然或忘而不能念，就忘记了，根本不知道要念，不知道要正念现前的念。那也忘记了念佛的念，两个一起忘，那就死翘翘了，没机会了。更重要是忘记什么极乐世界的重要，为我今生所依，有连这个都忘，那就完了，等于没学净土法门，换题目去了，那更可怕。这个都叫做忘啊、哦，这个都叫忘。所以忘或忘之不能念，或念之不能依，哎，能念了，那但是不能依，就不能专注，不能够舍爱欲、欲染、名世间的，这个财色名食、情爱等，你不能这样，那就不能依，还闪闪烁烁啊，不能依。无他，你看下面讲了，无他，没别理由哦，为什么？为情爱之所牵也。你看他不提鼻的，他等于谈情爱，为什么？因为食色性也，这里的情爱不只是男女情哦，一切眷属人际，还包括什么？包括恨，恨就是爱的一种。比如说你曾经侮辱我，我到死我就不想看到你，很倒霉，死的时候他偏偏来给你助念，你就很火。而更惨的是，你要临终的时候想骂他都没力气了，你就觉得很受侮辱，很可怕哦。恨也要放下，这里讲情是含恨在里头，懂吗？所以呢，恩爱情仇通通叫做情，这里是广义的情，你不要以为感情的情而已，不是的，不是啊、哦，也不是指的眷属的情而已。啊，冤亲债主的怨也是一种情，懂吗？好、啊，这都是情。好，那么为情爱之所牵也，服务亲爱以度其妄，斩断情根，脱离爱网，此无之所当静心者也。他刚刚讲要静心做才能依其心呢、啊，啊，要怎么做？就断爱，断爱离贪。简单讲就是这样，才能做得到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无他啊、哦，就因为你不能依，你不能专一心，就是因为情爱所牵啊、哦。那所以我们断爱离贪，就是最重要的应该做的，才能专一其心。然后念之不能忘，忘之不能静。
这个除他也为念心之不能一也，所以然或念之不能忘是指的不能忘是指你念佛啊，你念极乐世界，你不能够忘那个前面讲的情爱，或者稍忘一部分，老留个根在那儿抖动着你，那这样糟糕了。这除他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你念佛之心，念往生之念，从来没有坚固专注，你所以才在贪别的。你懂意思吗？他在讲这个啊，老人家在讲这个啊。故求念佛求生，念佛求生净土之人呐、寻常有娑婆一爱之不清呐、则临终为此爱之所牵。只要你对爱还有一个不能放下，不清就是不放下，不把它轻轻的放下的话，那你一定为他所牵啊。那么那个金碧峰禅师啊，人家供养他一个宝钵，好像是金石，好像是玉做的，玉做的钵哈、比丘是不能用，比丘只能用铁钵跟陶钵或者陶瓷做的钵，只有佛能够用宝钵、石钵，外道用木钵，所以日本人用那个钵，韩国人用的那个钵都不合法的，他用的是木钵，木钵比较轻啊，没错啊，但不行，啊、要陶钵跟铁钵，这是他的体量的体啊。啊，佛能够用铁钵，所以人家供养他，他不用啊。啊，像是一个什么呢？也可能看起来像个庆，说不定了啊。这样，结果呢，他修禅法，他没有往生极乐，他没有求往生极乐，就是修禅。修禅入空定，空定在某些外道也能修，他没有了生死。所以呢，但是呢，阳寿已尽，阎罗王呢，翻起 iPad 一看，跳出来一个人，啊。一直闪烁的啊，金碧峰，金碧峰，时间到了，金碧峰，金碧峰，这样，他马上呢传一个 WeChat 给谁呢？给黑白无常，说现在业务来了，你们要去找这个人，因为他时间到了。他果然去村子里头去找，哎，怎么找就找不到，明明迹象显示他就在这里，情报显示他就在这里，怎么老找不到？他就回去报告阎罗王说：“那老板 boss 跟他 boss 讲说，怎么样？哎，老板这个找不到。老板当然这样讲：哎，我发你们薪水是干什么的？就是要解决问题呀、啊！找不到是你们的事，去给我找。那黑白无常只好又去找。这次怎么办？找不到啊，还是找不到啊？他想起来了，噔，跑出一个电灯泡，想起来了，干嘛？去找包打听啊？谁是包打听？”土地公，土地公是包打听，你懂吧？因为土地公管地方上的小大小事情的，包打听，他就去问土地公。土地公一看，哎，中央官员来了，黑白无常是中央官员来了啊，来了之后当然要唯唯诺诺的，哎，两位大人呢、啊，什么事啊？这个这里你辖下有个叫金碧峰禅师的，啊，有啊，怎么都老找不到啊？他躲哪去了？啊，这个的话，这个是问我土地公当然是可以的啦。不过你能不能在玉皇大帝那帮我讲两句好话，我就跟你交换情报，是这样。不，这段是我加进去的啦。啊，他就说了吧，他就说，哎，你有所不知，两位大人，他呀有个，他修的是空定，一入空定之后啊，天地万物跟他都没关系。你找不到他，我们这万物之人呢，这也找不到他。哦，那怎么办啊？他说：“不过他还在生死中，他有，他什么都放下，什么念头都贪爱都放下，就是那个宝钵他没放下。”哦，那怎么办？那就是他的按钮，你懂吗？捏下去他会跳出来，就这样。那怎么做啊？你就去敲他的钵。一敲这么拨呢，他在房间里啊，那拨就放在他旁边，他锵一下，他心就动起来。本来入空定，现在一切都不空了，啊，他已经马上想，谁玩我的拨？这样啊，念头一起来，马上就看到了。哎，黑白无常呢，受到有业绩的压力，非得要这么做不可，他就去把他敲了，一敲，果不其然，金碧峰被抓到。
抓到之后呢，黑白无常就是说，哎，老禅师啊，不好意思啊，阎罗王有请。他说，哎，奇怪怪了，我入空定，你们怎么找得到我啊？您有所不知，连土地公都知道你爱这个波，我这么一敲你动念了。他才想，哦，对哦，刚刚我想了一个念头，说谁弄我的波，这就是所谓的爱不清，你就会为那个爱所牵。他当下开悟，连那个波也不要，他说让我给我一分钟。他说怎么样，他就过去拿那个波狠狠往地上这么一摔，涌在虚空，说怎么样啊，若要抓我金碧峰，除非铁链锁虚空。我已经正这个空性，最后的一念贪爱都让我破。所以这就在讲这个事情，你有一念不清，贪爱不清，那么你就会受他所牵涉。所以记得《法华经》要多请，让你的对金钱的贪爱轻一点，了解意思吗？将来啊，人家就不会拿那个铜板把你给叫醒啊。那慈悲置业高雄分会中山书坊举办新春礼拜千佛法会，恭请广护法师主法及法务指导法师共同领众，日期1月25日星期三，时间上午9点，地点高雄分会中山书坊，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7楼，洽询电话0722123233，0722123233。敬邀菩萨参与熏习，同沾法益，共沐佛恩。配合防疫措施，参加共修敬请佩戴口罩。佛教中山书坊法会直播，请搜寻脸书佛教中山书坊。大家好，我是圣竹如。接种 COVID-19 疫苗可以降低感染后的重症与死亡风险。为了保护自己和身边的亲友，我已经接种第4剂疫苗了。除此之外，维持防疫好习惯也很重要，戴口罩，勤洗手。如果有疑似症状，可以先做快筛。也请多关心年长有慢性病或重大疾病的亲朋好友。疫情变化多，请您与我一起完整接种疫苗，备妥防疫物资，落实防疫护安康。
一时，佛陀住在中印度王舍国的瑶山中。当时有500位阿罗汉和1000位菩萨，他们共坐在佛的周围，听佛陀说法。座中有一位菩萨名叫阿尼常，佛陀在演说经典道法时，他常静心在旁倾听，寂然不念，一意专注在经法。菩萨六度无极，难逮高兴，是能够快速成佛的方法。那么，是哪六度呢？一为布施，二为持戒，三为忍辱，四为精进，五为禅定，六为明度无极高行。仙探的大商人拥有无数的财富，平日里他常观佛教名典，觉悟世间无常，荣华性命财富难以保全，由此深知唯有布施行善才能功德不朽。于是仙探通告黎民百姓，若有贫穷困乏者，皆满足其愿而施于他。那时国泰民安，人民富足，数月过去了，也没有一个人来领取财宝。既然不施财宝没有人来领取，那只能买来药品以备治疗重人的疾病。于是仙探买了很多良药，救济众人的生命，慈心化力，苦行愿止，恩泽无不周遍，经年累月的布施以致得香远熏。仙探如此行善立世，用尽了自己的所有财产，于是打算亲自入海采宝。请问你们要到哪里去呢？我们要到仙探那里医治疾病，不然就没命了呀。我就是仙探，请你们再忍耐一下，等我回来。哎呀，太巧了，他就是仙探呢。仙探立刻赶回家，向国王借了500两黄金，买来药物治愈了他们的疾病。仙探并与这些商人结伴，一同入海采宝，收获颇丰。
请大家坚持住，我去试试能不能找到水源。眼前深深的水景，又想到一路收获的那些光芒四射、价值连城的珠宝，商人一时无起贪欲之心，于是众商人一同把天台推到深井中。仙坛平生为善，心怀菩萨仁德，因而感动天地神祇。天神伸手将他接住，令他无一毁伤。仙坛落下井后，看到一旁有洞穴。学直通迷惑人家的水井，他正是从那里爬了出来。步行七天才得以回到本国，仙探，为何你空手而回呢？只因我运气不佳，未能采得宝物，所以空手而回。有蹊跷，这里一定有缘故。
听好了，要想活命，就快将事情经过诚实交代，否则只有死路一条。国王饶命！国王饶命！县太得知此事，为之哭泣，立刻来到国王面前叩头请罪。谢探呐，这些商人违法犯政，他们是理当受罪的。唉，愚痴的人起了颠倒邪见，不足以令明智者责罚，恳请您原谅他们的无知吧。国王嘉许谢探的仁德苦背，便原谅了商人的凶杀之罪，命他们即刻归还宝物。仙探要不是奉佛者，怎么会有这样的仁德之心呢？是啊是啊，他真是太了不起了。正当仁德护佑，是我们的性命得以保全，希望你能悬殊接受，请不要再推辞了。于是答应了商人们的请求，将一部分财宝还于国王，剩下的全部用于布施。那时的仙探就是后来的释迦牟尼佛。国王、臣子和人民为仙探的德行感动，于是相继皈依佛教，受持圣戒。从此，子孝臣忠，受到天使拥护，国家丰足，人民康乐，四季人邦，欣欣